这是一个位于 Mission Hill 区域的一个两室一厅小型公寓套间。进门就是客厅跟厨房的部分。客厅有两扇窗户，跟厨房相连。厨房有一个小小的早餐吧台，配有了电冰箱、油烟机、微波炉、煤气炉灶、烤箱和洗碗机。左侧这里是第一个房间，房间有两扇窗户，面积相当不错。现在租客自己买了一个，放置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衣橱、衣柜。旁边这一个是第二个房间，第二个房间面积稍微小一点，有一扇窗户，有一个衣橱、储物间。最后，这里是这个套间的卫生间部分。